上帝是平息那个风浪的神，在暴风当中，以及39节说大大的平静里面，谁站中间？面对你的问题、你的风暴以及解决方案，这个大大的平静，谁站在中间？耶稣基督他自己。耶稣基督的话，说有就有，说立就立。你看到不只是天父的心意，圣灵的感动以及带领，与耶稣基督的话连接在一起。你看到在马可福音里面有提到有其他的船在这身边，我们不知道这些船里面的门徒或者是信徒或者是吃瓜群众他们的信仰背景，但是我们知道他们是目击证人，我们知道他们也因此得救。所以得救的不只是你船上的那些人，而是很多其他的群体一起来目睹上帝的救赎工作。